哎呦，好凉快呀！哎，这谁把空调打开的啊？还开这么低？你们谁呀？谁把空调打开的？主管，是我开的呀。谁让你们开的啊？这空调费不要啊？主管，天气这么热，我开一下公司的空调怎么啦？你们一个个农村人啊，就知道浪费公司的资源。这公司的钱不是钱呐啊！你们要开空调，怎么不在家里面开呀？啊！主管，我天天来这里上班，如果说太热的话，工作起来真的没安心不了。再说了，老板说了，天气太热了，都可以开空调的呀。还可以开空调，现在开空调也开了啊！赶紧一个个的给我交钱，交500块钱，快点！我没有，你还没有？你还给我犟嘴是不是？犟嘴的话要罚款1000。那我给老板发信息。你发什么发呀？啊！赶紧给我交钱，不然的话，我让你立马滚蛋！快交，这是后台的。我没有，我的钱全部寄回去了。这是干嘛呀？这是老板，你过来了。老板，他不听话，我准备把他开除了。老板，不是这样子的，你看早上一来，这里的温度实在是太高了，我们都没办法安心工作，我就早上把空调给打开了。一打开，这个管理来，他就说我们不该开空调，罚我们的款。他们2个人硬交了500，我没有交，他就吼我要开除我。老板，你别听他胡说八道，就他每次上个班在那儿偷奸耍滑的，不听我使唤，我就想把他开除了。哪有这么样的员工？太顽固了，总是跟我犟嘴。说完了没有？怎么了，老板？他们一个个的真是上班啊，就凭这一点说不准开空调。现在外面的温度多高啊？不准开空调，受得了吗？我刚才从你办公室过的时候，你的空调就开着，门还打开了，你还不让他们开空调，还罚款是吧？一个人罚了多少？你们2个500，你呢？罚了500，你也罚了500是吧？把这个钱马上给他们。老板，这个钱我收着，等会儿我交给财务去交这个电费。行了啊，我们公司什么时候能做到要员工交钱交电费了啊？告诉你，你的话这个管理像这样做的话，没有人服你，知不知道？你是身为管理，要爱护他们，要帮助他们，而不是这么热的天不让他们开空调。你这样是整治他们了，赶紧把钱给他们。给什么给呀，老板？我是为你管理员工，然后为你打理公司，你怎么现在还向着他们不向着我呀？啊，我好歹也是个管理层，在这里数了我要不要这脸面啊？你也知道要脸面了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你要为我公司节约成本，那就从你开始。这1个星期不许开空调，开1次罚500，开第2次罚1000。不会吧，老板？这个空调我肯定是要开呀！我一个管理层跟他们能比吗？他们都是农村人，又不怕热的，臭皮大肉的。可是我从小就怕热呀！你看我一热我就头痛发晕的，我怎么能跟他们比呀？照你这个样子是娇生惯养，是不是啊？农村人怎么了？往上数3代，谁家没一个农村的？你还看不起农村人？我也是农村的，你怎么跟农村人打工啊？啊！哎呦，老板，你是大老板，你怎么跟他们这些农村人比呀？行了，把这个钱给他们。哎呀，给你，行了吧？真是，还当着员工的面这样数落我。谢谢老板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刚才说的规矩，照我的办，如果不照的话，我有你好看的。什么？我钱现在已经还给他们了，你还不让我开空调啊？你这样子做，你觉得有人支持你吗？我好歹也是个管理层吧？你是管理层，这个规矩是你定的，肯定要从你开始。你不服气是不是？我肯定不服啦！屏幕前的家人们，你们支持我的做法吗？如果支持的话，右边点播，赶紧下去啊！下去就下去，真是。好好上班，以后的话谁来的第一个就把空调先打开，好好工作，知道吗？好的，老板。好安心工作。